兄弟们，给你们看看我们新做的警示灯啊，不是下边那两个啊，是上面那两个。怎么样？你们觉得？给你们看看细节啊，我再踹他一脚。嘿，哎，亮了。上面那个太阳能的，然后其实灯光亮度还很强的。我把这两个关掉，然后再给你们看看啊。踹他一脚，踹他一脚，哎，亮了。感觉这个警示灯怎么样？这边可以看到细节，很小巧，而且灯光亮度很强，看得出来吧？我这是贴了两个，这是一个，这是一个。